我就要判断出现0，我就 n 0加1，出现1就 n1加1，这样可以对不对？那这不好 ，OK。那如果说你要看的东西很多的话，是变成是你要很多条的那个式子。那这些动作来讲，其实都类似，对不对 ？OK。好，那这边我们可以一种做法是用 array， 就是 array 通常是这样，就是说，如果你有些资料本身是重复性，就它形态是很相似的，差不多的东西，那好几个，像比方说这都是数字 ，OK。那我如果宣告一个这个东西的代表，我说 digit，OK， 那假设我现在宣告一个 digit， 这是一个数字，我宣告一个叫数字的阵列 ，OK。那这个意思是这样，就是在记忆体里头，我有一个变数叫 digit，n， 对不起。说 n digit， 一个变数叫 n digit， 那 n digit 呢是用来存放一些数字的 count，OK， 好，那我们有可能未来还会做一个事情，是要做不是 digit， 假设我现在要 count 的是 n number。比方说，我现在要做一个统计，我给它一个数字档，这个数字里头有很多的数字，很多的 number， 它可能从0开始一直到1000都有。OK， 那我们现在想做一个事情是要去 count 所有 number 出现的次数，就是我这个是一个大档，里头都是一堆的 number。OK。那这个时候，你就需要一个阵列的一个资料结构 ，OK。就比方说，我们先从 digit 这个来看，我现在宣告一个叫做一个阵列的一个变数，就是阵列。比方说，我宣告说阵列，说我总共有，我宣告它这样子 ，integer。我宣告 n digits， 然后给它一个中括弧，里头给它一个 number。这个意思是说我宣告一个变数名字叫 n digit。那 n digit 是一个阵列，这个意思是说我宣告了这个 n digit 这个地方开始，这边会总共有10个。整数的资料在那个地方，就是等于说我 repeat，OK， 等于说我这边会有这么多个整数，再从这个记忆体就 n digit 所放的那个记忆体那个区间，总共会有10个整数 ，OK。我们一开始的时候，我们宣告一个变数是说，我宣告一个，比方说我宣告 nl 或 nw， 意思是说我宣告一个 nw 这个变数。它未来可以放整数，对不对 ？OK。那我如果现在要的是，我不只是一个这种 NW 而已，我是要一堆的 NW。OK。或者说我像这边，我要一堆的 n digit， 就是我有很多个这个用来放 digit count 的这样的一个变数。OK。那我就要宣告成阵列。那这个概念有点像，比方说，举例讲，我现在说，我现在有个变数叫成绩，我现在一个班级有100个人 ，OK， 那我有100个成绩，对不对？那这时候我就要宣告一个 score 这个变数，我就告诉说，我这个变数总共有100个 ，OK， 好，那像这个人 n digit 这个地方，我们现在宣告了10个 digit。那我就可以这样用了，
我这个是一个变数，这里也是一个变数，对不对？那这个是不是相当于是 nDist 的第一个，这是第二个 nDist 的这个变数。那它名称都一样，都是 nDist 的，对不对 ？OK。那所以你是不是要去标示说这个是谁？这个呢，我们就说这个是 nDist 的0，这个是。那这个呢是 nDist 的 1。OK， 意思就是说我宣告了这个 nDist 有很多个出现，很多的 instance， 很多的分身。OK， 那它从编号0开始，记得在 C 里面，这是一个阵列的话，阵列的第一个家伙，我就说它是 nDist 0。那你宣告了，如果是有10个的话，那 nDist 可以到多少？可以到 nDist 9。就你后面写 n 的话，就是 n 减1，就是你最后一个，所以你是0到 n 减1。注标，我们说这个是一个注标。我如果这边宣告一个 nDist 的 n 个，那相当于我可以去定的个数的话，定的位置就是从0到 n 减1个。OK， 好，简单讲就是我宣告了一个 nDist 的10，就是我现在就会有10个这个变数的空间。那这个家伙叫做 nDist 的0，这个叫 nDist 的1，这是 nDist 的2，一直到 nDist 的9。OK， 那对应到这个地方，就相当于说我这个地方就可以写 nDist 的0。这个意思是这个变数本身加1嘛，知道加是这个意思，对不对？所以跟刚才n0加不一样的地方是说，我刚刚是用 n0， 我现在用 nDist 的括弧0。OK， 那这个是一个整数变数，对不对？刚刚有宣告嘛 ，nDist 是一个整数的变数。那整数变数里的后面给它10的意思是说，我宣告了10份这样的一个 nDist 的一个变数。这个变数事实上有10份。那你既然有10份的话，我是不是要去有一个方式来去讲说，我是要到底是哪一份 ？OK， 那它从哪里？从0开始一直到9 ，nDist 的0一直到 nDist 的9是每一份，就是它有一个位置标出来。OK， 所以我这个地方可以这样写 ，nDist 的0加，那1呢？我这边就要 nDist 的1加。但如果我这样做的话，那跟刚才不是一样，对不对？也是要花很多动作的。那一个阵列有一个好处就是，既然是阵列，意思就是我每一个变数，就是阵列里的每个变数都是同质的，都是一样的东西，只是它的注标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只是讲说你现在是在第几个 ，OK。好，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就可以这样做，就是我觉得直接就 nDist 但是前提是我要先确定 C 是不是 and C 大于等于如果 C 这个变数就是 C 里头的值是
在0到9之间的话，那我知道这是一个数字 ，OK， 好，那是数字的话，我就可以去抗那个 digit 的，所以这时候我就可以 n digit c， 对不起 ，c 减掉0。加加，这个一开始可能会不大清楚，解释一下这里。C 是一个宣告整数，对不对？换说 C 是整数。那我们 C 是读一个字元进来说，正常它读到的东西，C 里头放的事实上是一个字元。OK， 好，再来。上次之前提过了，一个字元事实上也是一个整数，对不对？它是一个8 bit 的一个整数。正常你读到一个字元的话，就是在 ASCII 范围的时候，就是0到127，就是一个整数。所以一个字元，比方说 A B C D A 也是一个整数。OK， 好，那我如果要知道说，我现在这样看，就是说 C 是一个整数，但是这个 C， 比方说我读到一个，假设我现在读到一个8，我读进来一个8，第一件事情，读一个8进来以后，真正读到的数字是多少？啊，8什么？他读到的是一个8的 ASCII code，OK， 那就要看那个它 ASCII code table 里头8是在哪一个位置。你们可以把它印出来看看，就是我一下子这个不会记得，就是你可以去看看说8是多少 ，OK。那8是读进来的数字，事实上是一个整数。这个整数不是8，不是我们知道的那个8的那个整数 ，OK， 它只是读到一个8的那个字元的那个 code。我如果要得到8这个数字怎么办？在 ASCII 里头，0、1、2，这个是连续空间的。OK， 就1的 ASCII 码跟0的 ASCII 码是差1，2跟1是差1，所以它是连续的。连续的意思是，假设我这个地方是8，那 ASCII 的8减掉 ASCII 的0是等于多少？这等于多少？8。OK， 就0是一个 ASCII 嘛，比方说0，假如比方说它是，例如它是6几或50几，几路讲。好，那个0再下一个就是它的加1，再下一个是加1，一直到8，差距总共从8到0的差距是8。好，那如果有这样子的关系的话，我要去得到8这个数字怎么办？我就只要把那个 C， 比方说我现在读一个东西是 C， 我要知道说这个 C 真正对应在那个这个 C 是一个数字，它真正对应到那个数字的数是多少？我就 C 减掉0就得到它的那个 lambda， 所以就得到了。OK， 好，所以我就很简单，我只要发现 C 是一个数字的话，我就让 n digit 的那一个对应到的那个变数，好，它这类有对应到那个变数，就 C 减掉0的那个资源，就得到它的那个 lambda 去加加。OK， 那当然，在这种情况之下，我们坏头哦，需要还做一个事情。程式如果这样直接这样写的话，会有 potential 一个很可能的一个问题。n-digit 的0，可能一开始的值是不一定的。你比方说这样做完，然后最后我们要印出结果的话，例如我最后要印出来，我要印出每一个那个 digit 的抗股，这个地方就很简单，就只有一个 for 回圈 for i 等于0 ，i 小于，说 i 小于10 ，i 加加。
来。例如，我现在假设我算完这个 empty state 以后，我最后就给它一个回圈，然后印出每一个数字，每一个 I 它的对应到的它的 count，OK， 这可以印出来。那像我现在宣告一个变数，一个阵列变数，然后我后头要去跟它做加总，就是做 counting。你就很重要一个事情是你这一边你要做一个 initialization 的方案。就 counting 的时候，都要注意到你现在要看的那些变数有没有出死值。所以我们那边，假如我宣告了 ，digital 这个地方用的是用在死。